好，那我们就坐着喽。怎么样？接下来要怎样？怎么样？上刑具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哦，玻璃这一块，从做高低肩的地方，好，头低下来，对。哇！哎呀，你不要玩我！你从哪里找来那么多路啊？就是你很多路哎，你很多条路走。对对对。哇！哇！他欺负我，怎么这么痛？看这边，看这边。深呼吸，吐气。啊！什么？然后在下面，我在哪？我是谁？感觉呼吸到更多气的感觉。